自从实施9年国民教育之后，到国中读书的学生，女生要学习家事，男生要学习工艺，让这些青年能够学到一点在平常生活中实用的东西。花莲地区的国民中学跟几所私立中学今天联合举办了一次国中男生的工艺比赛，来测验学生的成绩。比赛的时候，5个人一组，由出考的人当场宣布题目，要在2个小时之内做好一件用具。这种测验比赛的方法，除了考验学生的成绩，另外也培养了他们合作创造的精神。